今儿媳妇儿给我整一盘香辣羊骨髓啊！我媳妇儿这两天跟羊干上了。哎呀，这是上头啊！媳妇儿来，给你来一块。行。哎呀，吸这玩意儿上头啊！哎呀，坑大劲头了啊！哎呀，好吃啊，好吃。哎呀妈！哎妈呀！不好意思啊，上头了，没搂住。吸草哎呀妈！眼里了吧？一下这家吸太猛了。啊，我吸一个。来一个啊，这玩意儿上头啊！我这吸力一下啊，哎呀，一根就上头。见上头。我操！哎呀，不行，必须挑战完啊！上头啊！我再帮你来一个。来，我来吧。这玩意儿，哎，行啊，不带糊弄的。哎呀，就怕这种一下子都吸进去的，没吃到啥味儿进去了。不错啊。味道真的很好吃，好吃，但是吃多了也是真上头。嗯，看都挖光光了，你到底是吃上头还是吸上头的呀？有点缺氧，吸缺氧了有点。玩会儿。这6斤大棒骨才刚68，今天什么都不吃，吃肉一样能吃饱。今天给你们找了个吃肉的好地方。我来，这一锅都吃吗？这个？对，这一锅是6斤，咱2个人肯定吃不完。这一大锅6斤才刚68，你说合适不合适？今天就要实现大棒骨自由。
在外边涮，有肉有汁儿的，太香了。这一个大棒骨就得有6、7两，看来2个人是真的吃不完。啃完了之后，再拿着吸管吸里边的骨髓，哇，真解馋。爱吃肉的赶紧来解馋吧。